好，这一幕就叫铁汉柔情吧。为什么比他们加重？因为我们现在正在录音，侧躺面在那边。啊，侧躺。对对。好。那退后一点，退后。嗯，好，手放这边。你可以站那边。你刚才的狰狞表情呢？发的是暗劲，所以你感觉不到我的身形在用力，可是你会下面的人他就会告诉你我力量有多大。喘口气而已。他一直想跑。跳下去。哦，好，那个脸好痛。